从今天开始，你就是哥哥了，你要好好守护弟弟哦。我们家族从诞生起就一直守护着这棵树，我们在守护的是爱。爱，就是责任。千万不能有事啊！太弱了，弱到我都不屑于杀他。对你说言，别害怕黑天，我会陪在你身边。如果有下辈子，你来做哥哥。从现在开始，该我叫你哥哥了。我绝不会让你再死一次了。别高兴得太早，我要用更厉害的招数来招待你。我才是这儿的主人，要招待，轮不到你。你可真的要小心了，谁胜谁负还不一定呢。现在我可以好好。连防套。今天我就让失望了，无端的自大是要付出代价。出来玩玩吧。已经是传说中的我，休伤我主。守护灵来送死，很惊讶是吗？一个人却不止一个守护灵。再告诉你个秘密吧，像这样的守护灵，老子一共有七个。这条罗刹街，我说了算。鬼什么的我才不信，要去哪里是我自己的事，会碰到谁也真可惜，全弄脏了。我说的是我的外卖全扫地上。黑钱一共73.5块好可怜啊，人家膝盖都擦破了。那给你打个折，73块吧。只收现金，手残呢？搞什么呀？
怎么看都是个普通人啊。笨女人。出言不逊，伤脑筋。一个将死之，那可未必。震碎他！